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像这种充电钻，这个电池用的时间长了不耐用，我们在外面干活的时候，干着干着没电了，怎么办呢？它的续航能力太低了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实用的小技巧，我们把这个电钻电池取下来，不用这个电池，我们直接给它供电，这样子我们插上220伏用的时候，它就能够无限续航了，对不对？像这样子用电池，有时间电池长时间不用，它就根本充不进去电。怎么解决呢？电池是这样子装进去的，对吧？这个它是12伏的，12伏的这个是直流电，它分正负，看这边这个是正，这个是负，一定要看清楚正负极啊。正极、负极分别对应我们里面两个夹片，离得近一点。这里面还有两个夹片呢，是不是？这个是正极，这个是负极，正负极一定要分清楚。我们不用这个电池来做驱动了，我们找一个开关电源。我们刚才也说了，像这个电池它是12伏的，我们给它用这种开关电源来供电。看这个它的输入220伏交流，50-60赫兹，输出是12伏10安的。对于10安的电流来说，我们带一个电钻绰绰有余了，我们就用它来驱动电钻。这样子只要插上220伏用，就能无限续航，不用受这个电池的限制了。怎么样来接线改装呢？一起来看。我们首先找一个电源插头，这个是它220伏的输入，我们把它拧开，我们给它接220伏，一火一零啊。之后这个是零线，这个做220伏的输入，那么它的输出，我们最好找两个夹子啊。像这种小夹子，我们用来夹住这个电钻里面它的一个正负极极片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给剪断，用这个夹子把它给接上线呢。像这样子，我们剪断它之后，用火机把它给燎开呀。我们把这两根线，一个正极，一个负极，它是12伏的，我们给它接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个是正极。像这样子就可以了啊。我们把这两个夹头夹在电钻里面。这里面的正负极，这个是正极，这个是负极，千万不要夹反了，白色是负啊，我们把它夹紧，夹到这个极片上面。这个是正极，像这样子看到没？一个正极，一个负极，我们就把它给夹上了。现在我们通电来试一下效果啊，无限续航。像这样子，我们找个电源把它给插上，现在它已经带电了啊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电钻，是不是？这个电钻用这个开关电源来驱动，我们不用受电池的限制，我们想用多久就用多久啊！是通过这两根线接上的直流电源，12伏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大电流10安的电源，简单又实用啊！朋友们觉得这个方法怎么样呢？可以留言，好的技巧我们一起交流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们家里面的这个电热水壶坏了，千万别急着扔。把它下面这个加热盘拆下来，我们能够做一个电子元件的拆卸台，用来拆这些 LED 灯珠，包括这些电路板上面的元器件，用着非常方便。制作的方法也非常简单，我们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我们首先把这上面的线全部都拆掉，这个是它加热盘的电源线，我们把它全部都拆掉，只留这个加热盘，我们把这个加热盘给它撬下来。它是用胶粘在这个底盘上面的，我们用力把它给撬下来，把这个底盘给它拆下来。这个底盘说白了就是一个加热管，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就是这个东西。我们把水壶拿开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我们可以把它制作成一个这个电子元件的拆卸台。那么我们把它的电源线给它接上，这个是它的加热盘，这个是它原先的底座，我们找根电源线把它给接上，这个是220伏的控制电路，我们把这个电源线给它接上，找个电工胶布得把它给包一下，它是220伏的。我们缠好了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一根火线一根零线，直接控制这个加热盘，这个面板它直接会发热。之后我们来试一下，为了
防止这个加热盘它把这个底板给它烤了，我们把它原先的这个底座给它用上。我们可以这样子把它放在这个底座上面，这样子这个加热盘基本上就做好了。当然了，我们后期可以把它固定死，固定在这个地方。这个我们可以现在用，我们把它通上电。因为这个是1000多瓦的，所以说它的加热速度是非常快的。我们找一个破旧的这个灯盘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我们来看，现在已经有加热了，上面的胶已经有反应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把它的电源拔了，现在它已经加热过了，它只要一受热，我们直接拔掉电源就可以了。把这个灯盘放在里面，这上面的电路元器件我们来看，一夹就掉了，因为它现在还是非常烫手的。这上面的电路元件一夹就掉了，包括这些小灯珠之类的，我们稍微一拨动就掉了。这个灯盘它是1000多瓦的，所以说我们送上电不要等太长时间，它一加热我们直接取下来就可以了。像这些我们轻轻一夹它就掉了。我们一定要记得不要加热太长时间，因为它的功率太大了，1000多瓦呢，所以说稍微一加热我们就把这个灯盘放上去，一受热把电子元件取下来就行了。简单又实用，喜欢动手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水电维修又碰到难题了，这个铝合金的线槽我们怎么固定在这个木板上面呢？很多的水电工犯了难，不知道怎么样来操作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我们把这个铝合金槽简单的画线切开，轻松的固定在这个木方上面呢。方法其实很简单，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我们首先把这个铝合金槽给它反过来，像这样子反过来之后，我们在这上面画一条线，这根线尽量画直一点呢，看对不对？这里我们画一根线，之后我们取这边中间的位置，我们像这样子给它画线，这边也是一样的，给它画一个三角形。看画完之后就是这种效果。我们用剪刀或者说切割机把这两条线的位置给它切出来，注意了，只是切出来，不要切掉啊，也不要切断，只是把它切开两条缝就可以了。一起来看，如果说我们的手边没有角磨机，我们用这个大剪刀或者说铁皮剪都可以啊，只要我们能剪动它都可以。像这样子，我们如果用铁皮剪剪不动的话，我们拿角磨机把它给切一下也可以啊。我们把它切开两条缝之后就是这种效果，之后我们用钳子把它给掰一下，掰直了，把这两条缝都给它掰开呀，看给它掰成这种效果就可以了。那么之后我们把它固定在这个木方上面，看是不是？我们这样子把它给固定上，之后我们这里上一颗螺丝，这里分别上一颗螺丝，把它给固定紧。我们把它放好了之后就是这种效果，之后我们拿螺丝给它固定啊。我们把它固定完之后就是这种效果，这里3颗螺丝，这里一颗，这里一颗，这个地方固定的非常结实啊，给大家来看是不是？怎么晃它都不会动啊。我们轻轻松松就把这个铁皮线槽固定在了木方上面。朋友们平时碰到这种情况是怎么解决的？可以留言。好的技巧一起学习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个空调管焊接的时候，我们都需要提前做喇叭口。这个喇叭口该怎么做呢？我们买一套做喇叭口的工具要100-200块钱呢。今天教给大家2个实用的小技巧，我们把这个喇叭口做出来啊。首先第一个方法，我们用这个尖嘴钳把这个喇叭口做出来，看这个是我们常用的空调铜管，对不对？我们把这个尖嘴钳插在这个铜管里面，像这样子给它握紧这个铜管，往里面旋转，这样子我们就能做出来一个喇叭口了。给大家来看啊，我们旋转着不停的往里面塞，这样子就能做出来一个喇叭口，不用去买专业的扩喇叭口的工具啊。看就是这种情况，这个喇叭口我们就做好了，对吧？
给大家找一个管子试一下，这个也是我们做的喇叭口，给大家来看一下这边，是吧？这样子就能轻轻松松的插进来了。那么像这种铝管也是一样的啊，这个是铜管，给大家来做一下铝管。第一个方法就是用我们的尖嘴钳，像这样子给它做喇叭口，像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做出来了喇叭口。这个地方大了整整1圈左右，这个管子是可以塞进来的，看到没？那么这是第一种方法，我们用一个尖嘴钳就搞定了。那么第二个方法也很简单，我们用这个东西啊，花2块钱买一个这种扩孔器，之后给它做喇叭口，来看。给大家来看，这个喇叭口我们就扩好了，对不对？这里已经比这边大了整整1圈了。之后我们把这个铜管来试一下，看，这样子就能插进里面了，我们就能焊住了。这是我们扩喇叭口的2种方法，是不是？我个人觉得还是用这个尖嘴钳最划算的，是不是？非常漂亮，非常美观的。朋友们平时手边没有扩管器是怎么样做出来这个喇叭口的？可以留言。好的技巧一起学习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朋友们大家好，这是电工维修作业经常都会用到的浮球开关，它在供水和排水的电路里面应用非常的广泛。一位网友遇到这么一种情况，把浮球开关的说明书弄丢了，不知道如何的区分它的公共线、常开点和常闭点。像这种常用的浮球开关，它一般有3根线，一根公共线，一对常开点和一对常闭点。那么我们今天就来交流学习一下，在没有说明书的情况下，如何快速的区分它的公共线、常开点和常闭点。我们拆解了一个浮球开关，简单的了解一下它的内部结构。它主要是由钢球、连杆和微动开关构成。微动开关的输出一般3根线，一根公共线，一对常开点，一对常闭点。它主要的工作原理是跟随着水的浮力，这颗钢珠在槽内上下移动，使微动开关产生通断的变化，间接的控制电路的启动或者停止。下面我们简单的演示一下如何找出公共线、常开点和常闭点。首先我们需要明确一点，我们所说的常开点和常闭点是针对浮球自然下垂的状态而言的，也就是低水位的时候，浮球自然下垂这个状态。当自然下垂的时候，这个钢珠处在下边的这个位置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首先找出来常闭点，因为它是闭合的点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分别测量这3根线，可以看到白色和蓝色这2根线是通的，也就是说白色和蓝色是我们要找的常闭点。我们两测量，可以看到只有白色和蓝色是通的，是我们要找的常闭点。之后我们改变一下浮球的状态，现在处于高水位的时候，可以看到高水位浮球飘起来，这个钢珠往槽内移动。现在的状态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刚才的常闭点，可以看到常闭点已经断开了。我们分别用这2根线和绿色的这根线测量，找出来闭合的那对点，可以看到没有反应。可以看到现在是接通状态，也就是说蓝色是我们要找的公共端。在自然下垂的时候，蓝白是我们要找的常闭点，蓝绿是我们要找的常开点。这个就是区分公共线、常开点和常闭点的方法，非常的基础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不用请电工，再说一次，不用请电工啊！
很多的朋友为了接一个灯泡，花200-300块钱请电工师傅上门接一个灯，这样子太不划算了。今天电工老师傅用10年的维修经验，告诉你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我们自己就能把它给接上去啊。平时我们的线盒里面有这4根线，这2个穿在2根管里面是我们的主线，一根火线，一根零线。那么这个灯泡它需要一根控制线，一根零线，对不对？这个管子是去开关的线，这个是去开关的火线，这个是由开关上来的控制线，这个可以用来控制灯的火线，这个就是灯的零线，我们直接接这里就可以了。把这根线接在主电上面，这样子就能完成这个灯泡的接线，是不是很简单？那么下面我们先把这个控制线专门给大家区分颜色，这个是从开关过来的控制线，这个是去开关的火线。那么我们先把这2个头给它拧一起，相当于我们给灯接了一个火线控制线，之后这个我们需要接在这个零线上面，我们把零线给它拨开，我们在这个零线上面给它拨开一个小口子就可以了，给它剪开。那么这个主零线我们开关是不用接零线的，我们把这个灯泡的零线接在这个主零线上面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灯的火线零线接完了，但是这里还有一个去开关的火线，对吧？我们还需要在这个火线上面拨一个口，把这个去开关的火线给它接了。其实无非就这几根线呢，很简单。我们把这个去开关的火线也给它缠上。到现在为止，开关的线我们接完了，灯泡的线接完了，这个主线接完了，我们把所有拨开电线的地方给它缠上这个绝缘胶带，自己在家里面就能完成这个动作。这个也是火线呢，平时开灯的时候它带电，这样子我们就接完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如果让你花100-200块钱，是不是不划算？相当简单呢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